我喝了八瓶啤酒，你喝了多少瓶？我们欠八千二百，八瓶啤酒。妈呀！我输了，老板呢？老板呢？老板呢？哎呦！瓶子都收都收了，不要理了，拿不多。我们花好多倍，我们花好多。瓶子收都收了，不要吃，不要吃，拿不多啊！不要吃，不要吃。老板呢？你们家花好多啤酒嘛？花几瓶？总共才十瓶，你六瓶，你喝八瓶，屁话，莫吃。哎呀，人家不会跟你说真话。说假话的发视频，你又喝多了的人。能干嘛？前面的都不说了，喝还是不喝？兄弟，啊，我们三个把他干了。你喝还是不喝，陈少？人家说三个干了，你没听到不？哎，我们三个把他干了。小鲁啊，反正你又吃，那吃就是了。人家不是三个干了，啥的？我三个把他干了。哎，兄弟。来来来，陈总，现在你说的说的四川话是吗？你们三个干了，不是我这湖北话，不是四川话。哎，说的四川话。人家说三个干，你们三个干啥？人家三个干。你那是酒嘛？你酒还是茶？一共就三个，给他，给他。一个是三个白酒杯噻。好。哎，你的。白酒。要吃。这娘们是乱扯，我跟你说，陈少啊，你再这样不要喝酒了。来，你就在那里。干。干到一个人扯皮，哎呦，你看人家，你捧得不够，捧我都没得几个，行不行？可以，再要几个？他老大给你是吹鸡，他菜也不吃，那喝就喝个鸡一样的喝，你喝嘛？我这一会儿他妈就是喝多了就打菜的人，你回去嫂子，你回去嫂子要你饺子问你哪能整嘛？现在解决不了问题，谁来？现在哪个来解决问题呢？真娘嘛，就是这样子。现在老板娘都我也来，我就讲嘛，兄弟啊，你们都平静点，我想挑战他，你们都没得事。好，他要喝多陪他喝多。哎，那么他喝全酒都陪他。我比你少喝嘛，你真的他们酒。我比你少喝嘛，你们咋的？老板娘，再拿两瓶。哎，两瓶。喝完了随吃，一瓶都不少。不要这么牛，牛逼的很。你不要这么牛，我买来行不行？一瓶一瓶的来。那真牛逼。这我买单啊。你喝十瓶，他都买单了。我买单。你喝多少？我今天不喝多少，不大凶，那不我吐了，不到你。我装二锅头。我装两瓶。哎呀，先来一瓶，不要听他的。一瓶一瓶的上。一瓶一瓶的来。能喝多少都上。那你咋跟你说？你喝了喝一瓶出来。没有，你说两瓶我都。我满是啊。没有啊。小鲁，不关我的事。你给我开一下，不关你的事。哎，不要开，这是他们开，他们自己开，不关你的事，你开啥子？要不你一瓶打包回去，一瓶两瓶，每瓶一瓶的喝，多少瓶都陪你，每人一瓶，一瓶一瓶的喝，不要吃，每人一瓶，一瓶一瓶的喝，每人一瓶。因为我上次我上当的，每人一瓶他妈的我喝了三杯，他喝一杯。狗屁！我说了不跟你搞这种。那狗屁！每人一瓶，我喝了三杯，你喝一杯，我屌都不屌你。什么时候拉一下钩？是男人能拉一下钩？马上去把屁股洗。是男人拉一下钩？我小伟嘛。哎呀！哎呀！觉得你真的不用不用问不用问。人家办事儿的啊。不用问不用问。又就问小伟。人家老婆也在旁边，你老是动不动又打小伟电话。对啊。他老婆肯定会怀疑小伟在干事。没得事儿嘛，没得事儿。莫德森，觉得真娘。不要。陈总，不该打那个。有时间呢，你多踢踢他两脚。哎，那个陈总不该打小五电话，他老婆会骂他的。没事没事，就让他老婆骂一下。哎呦，注意影响。没事，我心里也清，我心里清楚。哎，又该打了。你这个屌逼，他妈让你老婆接电话干屌啊！你是不是个男人啊？你让人家去，你叫人家去啊！叫人家喝酒行不行嘛？啊？那就叫人老婆接喽。屌吧，不让你老婆接，不要捡了，我不给你捡了，我操！挂掉，不要跟他老婆。让凡是让跟老婆捡的人，就是不是男人，白不是。打这些电话。说男人跟男人打电话，不要通知老婆。不是，让老婆一接电话就完事。不是，我是讲嘛，男人跟男人就很果断是吧？不是，这种屌逼动不动就说你问我老婆，他妈的你不跟老婆聊。哪里？男人跟男人打电话，
就不能跟女人沟通。谁让啊？谁让啊？老大，老师打电话。老大，你想怎么我陪你，我就不要吃别人。我跟你讲，你今天晚上你儿子喝两瓶我就陪你，你不要吃别人。喝多少瓶没得关系。我晓得你不要吃别人。一瓶你开，你不要吃别人。你杯一杯的喝，你不要吃别人。要不要我给你开？行、啊。你不要吃，没人开。你不能开，你不能开，你开了个大的。他不开。你吃别人好不好？我们两个单挑，这一瓶谁都不能喝。我不喝。有别分。来，第二开。叫回去了，那你先看你自己喝啊，回去没想好，你看了你喝，自己喝，我规矩都没讲，你们不能开的，我规矩都没讲，我规矩都没讲，不要吃，你如果我没讲规矩，对不起，你喝还是不喝嘛？你说你不喝你就我知道，你我还没讲规矩可以吗？规矩还没讲，哎，你不喝你可以说你不喝啊，对不对？我也没说你必须喝，规矩就好了，大哥，不用讲规矩，你说你不喝就 OK， 不要吃。任何事情都要讲规矩，不依规矩，你可以不争方圆。别的自己都不讲规矩，你可以说你不喝，别那么屌逼。可以啊，哎，刚才我们，哎，兄弟，邓子，哎，我刚说句话没有？兄弟，你听我讲了，兄弟啊，改天我们兄弟陪着，陪兄弟看好不好？嗯，今天晚上干嘛？不是，我听我讲完啊，听我讲完，听我讲完嘛。啊，你讲完才能说说完。哎，屌逼得很，今天晚上我。告诉他，哎，告诉，所以说你今晚，今晚所有兄弟不要说，不要讲话，不讲话，我打你回去了。等会儿，所有兄弟不要讲话。了解了，控一下，往下控。我来，我来告诉他。好，老婆三瓶我都陪他，我不骗你。哪怕我在那边一喝了两瓶红牛肝儿，我喝的不是喝的红牛肝儿。那个洋河大曲。洋河大曲，当然告诉你。喝了酒精。洋河大曲。酒精。你牛逼得很，是不是？我这叫洋河大曲。洋河大曲。洋河大曲。我不是很牛逼，我呢一般一般，全班第一。我也是。你就是这么三，你总是这么幽默。有了有了，我和他，哎，我和他合影，他说他说我呢一般一般，这录像。全班第一。